可能很多人都看过他，这位是常常上节目的珠宝鉴定师花伦哥黄杰奇，现在遭人爆料了，说今年四月份他收了4700元来鉴定一只玉镯，但事后他只有开收据，没有开发票。进一步查询就赫然发现，黄杰奇他也没有登记公司，涉嫌逃漏税。那么现在花伦哥他原本喊冤说自己依照规定报税，受访结束之后进公司查账，他才发现真的漏开了那一张发票。但是现在他也认为了，如果民众觉得有问题，应该要向国税局来检举，而不是找媒体爆料。他反控是爆料人泼他脏水。就是满绿平安镯，这个平安镯缺点就在于稍微薄了一点。当 YouTuber 自开节目解析玉镯好坏，花伦哥黄杰奇一直以鉴定行家身份露脸，却被爆料今年四月以他开设的中华民国珠宝玉石鉴定所为一只玉镯开鉴定书，委托人另外找了翡翠玉石消费者保护协会进行调查，并不认同花伦哥的鉴定有效。相关的珠宝业啊，银楼工会他们都没有看过这个东西，就说他们也甚至认为说这个东西应该只是私人开具，也没有什么具公信力的鉴价书啦。那律师应该是真的，可是那会到底是什么会，我没有听过，网络上也没查到。如果是同行的话，那当然就是泼脏水啊。为什么要说你可以到国税局去检举我们嘛？那为什么要到媒体这边来说呢？花伦哥出面喊冤，但不止如此，爆料人指控他收3500元鉴定费和1200元鉴价费，只开收据没给发票，向经济部等单位查证，查不到他的珠宝玉石鉴定所登记资料是否有意逃漏税。我们同时开的收据跟发票，收据的目的是在这里，是在取件，取他的物件。中华民国珠宝玉石鉴定所这个名称是一个商标名称，那我们所有的税务报税通通都是全民健保媒体频道股份有限公司。花伦哥第一时间否认逃漏税，但事后查账发现的确漏开鉴定那只玉镯的发票，他会缴罚款，但也强调珠宝鉴定没有国家认证的机制，鉴定结果都是交给市场认定。记者刘颂麟、陈瑞祥台报道。